有的家长会问孩子呢，如果遇到有咳嗽、腹泻或者流鼻涕这一类小症状的时候，又恰逢赶上了疫苗要接种，那这个时候，这个疫苗可以接种吗？家长担心，如果接种了会不会加重这个症状的发展啊？如果不接种，又害怕身体不能及时的产生相应的保护抗体。那么我的建议呢，如果您的宝宝出现这种症状是刚刚开始出现的，那么可能宝宝是一个疾病的初期，这样子的话，您这个疫苗就要缓重，然后等到宝宝整个疾病的过程结束，然后再去接种，及时的补种这个疫苗。如果宝宝是一个疾病的后期，还有一点点已经经历了一个这个过程了，但是后期有一点点流鼻涕啦之类的小症状呢，那么我的建议是，我自己认为是可以接种的。但是如果您去各自的归属的保健科接种的时候，还是要听各保健科医生的建议，根据实际情况来进行接种。